记者卢威，台北报道。 KKBOX 推出全新节目，由兼具主持人、歌手身份的卢卢黄璐子音担纲主持，邀请明星歌手聊音乐创作，首集邀请从生林之王夺下冠军的李友廷做客，两人因生林认识，卢卢常在录影后台给选手打气或跟住选手的演出范类，但其实两人从未好好聊过，笑称根本是牛郎与织女。卢卢主持新节目，李友廷担任首集来宾。KKBOX 李友廷和卢卢过去在大学生了没、生林之王都很常碰面，却都没有时间好好放松的坐下来聊聊，因此自亏是牛郎织女。为了这次访问，卢卢还特别找以前在大学生了没节目片段，谈话声色加上时代感，让他们崩溃大喊根本是黑历史。李友廷对于成为节目第一集来宾相当荣幸，也特别感谢卢卢一路来的打气，比完赛就一直没机会见到，今天有开同学会的感觉，感谢你之前在节目的鼓励，让我比赛期间很安心。卢卢则自亏，登台前叫选手们不要紧张，我自己心里也是紧张的要死。卢卢和李友廷难得坐下畅聊，KKBOX 李友廷接下来将与卢广仲合作单曲，双方目前完成初步讨论。有趣的是，有天卢广仲一早7点传讯息约他吃早餐，未料他起床看到讯息时已经是下午2点。目前等卢广仲唱完4月份台北小巨蛋演唱会才会录音。卢卢担当新节目主持人角色，节目将在每周3播出。他也喊话，希望未来可以访到韩星朴宝剑。